有没有水呀？瞅那样。啊，这面冻到底了，冻绝底了都。一会儿我们去那块儿看看。你看是不是粘一条大鱼？这块里边是不是？是。不小是吧？嗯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富贵。今天和我说，我俩来这小泡子看看有没有鱼。看着一条大鱼冻上了。那有多深呢？还没1尺来深。1尺多深？水1尺。也不小，这水挺大呀。歇一会儿，今天有点失算了。我以为这水都干了，还得打4、5个坑，总共得打10多个坑吧。太累了，都冒汗了。我叔回家求绞骡子去了，这水太多，得搁绞骡子绞，要不然鱼出不来。现在看是有小鱼儿，看这里啥样吧。怎么过来这里？多大小老头啊？那都小老头鱼呢。那桶拿先装，老头鱼要吗？要。看看我们大部队过来了，这船眼太累了，整不过来。多小鱼啊！小上就满。没大鱼吗？现在少啊，没看到大鱼啊。现在先把小的都给它整没了。那边咋样啊？那边刚开始。这块再干个眼，干开的。上货了，上货了啊！不能爬，到时候你看大几瓜子，拿一下看看多大。叔，拿一下。搁俩手拿吧，这个。仨手拿。啊，这么大一条，有动力了这回，2、3两，3、4两。哎呦我操！大鱼窝上了，都在这儿呢。找着地方了。啊，都大鲫鱼！哎呦我天哪！看。哎，你看这，看，都在泥里呢。瞅瞅，哎呀，大脚骡子。哎呀妈！还在里，我看看，你这是掉下去了，这大的啊！那里头呢？瞅，那里头开放了。行，别捞了，捞一点。拉脚骡子，快上脚骡子，太过瘾了。这你嘴倒，往前倒。那个，就这是底下呢，都在底下呢，空打冰底下呢。看，都是鱼。倒点，先把这捞冰满。瞅，冰底下呢。看这鱼，都是大板鲫啊，野生大板鲫。好，这顶都在这儿呢，都在顶上呢，这鱼。这咋不出来呢？不是，你先给冰捞，别让忙。瞅，找找，都在底下呢，都在冰底下呢。搁这儿呢。哎，这给它大菜。你不用，这都在这儿呢，你不用管。来，过，我宰的。这鱼搁这直嘟嘟，开锅了。装起来，把鱼涮。看，把这水都搅浑了，看懵了，有没有？就跑了吧？哎，看，大板鲫啊，这鱼了是吧？太过瘾了。
啊！啊，都在边上呢，这鱼，看，看游呢。好的。好，2条，不小是吧？都2、3两。看这鱼呢，这都草啊那面啊。对，这是整边整这样处理了。哎呀，他这边都开开，中间不中间掉了江。不能，不能。大鸡瓜子都是。啊，都钻边上了，这鱼。这边。这小螺子，这里头这小螺子。哎，看看那底下都动弹，你看看那。哎，这那俩呢？啊，两条。那俩都出去了。这俩大。啊，这家伙半斤来沉，大鸡瓜子。啊，还有一个，那泥里边不能有了。泥里不能有。不是，这不是好高吗？哎，这差不多。来，上。这家伙。行，往不离鱼。往我提过身正。这边上抽呢。北边底呢，能窜过。看看啊，今天我们的鱼货都是大板鲫，看不看见？这么大的，30斤的桶，差不多1桶。又上货了，上货了，又整上4个。这得跟那帮李大个似的。精彩镜头没录着啊。演了瘾了，狗撵我，狗他妈累的不行了，踏你，踏你不行。没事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，现在不行了，放坑吧，放坑。跟那头咕噜咕噜一回去，让他跑。对，先让它空了。